我向你保证，一定要成为一名合格的狙击手。要想做到纹丝不动，必须得瞄准，虚一不可。来，举起枪来！你还得好好练练臂力，细胳膊细腿搞不行。我跟努力有一起呼吸，一心心跳。碰到故意暴露自己的点，小心，这是陷阱。敌人早就准备好了炮子，你开枪就成了他们的猎物。 张桃芳以突出的狙击战绩，被载入抗美援朝战争史册。志愿军零机关为张桃芳荣记肯功，并授予他二级狙击英雄的荣誉称号。 这个别人自杀的吧？哎，你在这里，你在这里可以住，但是我选择你在这不动，等你。这块表水的这个地方。